根據婚姻條例，締結嘅婚姻係莊嚴而有約束力，喺法律上係一男一女，自願終身結合，不容他人介入。因此，陳志謙、何詠琪，你哋嘅婚禮雖然冇西俗或者宗教嘅儀式，但你哋喺本人同現時在場人士面前，當眾表示對方為配偶，並為此簽名為證之後，就會成為合法夫婦。希望咧個女婿咧，希望我個女婿啊，即係你丈夫嗰邊咧，對你好啲，知唔知啊？佢一定要對你好，知唔知啊？我個女咁乖，梗係對佢好啦，係咪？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陳志謙願以你何詠琪為我合法妻子。從今以後，當你喜樂，讓我分享你嘅喜樂；當你憂傷，讓我分擔你嘅憂傷。在你健康或病痛時支持你，與你在愛中共同成長。終身對你忠誠，直到永永遠遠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何詠琪願意你陳志謙為我合法丈夫。從今以後，當你喜樂，讓我分擔你的喜樂；當你憂傷，讓我分擔你的憂傷。喺你健康或者病痛時支持你，與你在愛中共同成長，終身對你忠誠，直到永永遠遠。虔誠地廝守都會傳奇，沒有呼天不會叫地，那套殉情記，怎凄美難及幸福的甜美。虔誠地相戀，也需要大眾鋪張，照人妒忌，笑口亮只已很美。我們就算寒舍相屬，流舍相棲，身世放低，衣着樸素，就算不修邊幅，讓我愛你，你愛我勝於一切。虔誠地廝守都會傳奇，未算風光都算細膩，來年白髮時手牽手慶祝感婚跟傳奇。虔誠地廝守，要子孫活到100歲依然細味，我倆小口太優